相公，咱这婚礼玩这么大，这么刺激。别装了，娘子。哦，不，常公子，你都换装了，为何不把你这女香也换一换？你这妆化不化有区别吗？那你还跟我成亲？你也别慌，本王呢，无非是想跟你谈谈。你管这个叫谈谈？真的？一日夫妻百日恩，家暴不可取啊，相公。是谁派你来杀我的？我不是杀手。那谁是？人呢？我明明就把那两个人撂这儿了。你想回地牢跟我唠，还是想下地府跟阎王爷唠？相公，饶命啊！相公，我就是一个见财起意、目光短浅的小贼，我哪敢行刺您啊！你一定得相信我，咱这婚姻不就建立在信任的基础之上吗？啊？嗯，我相信你，毕竟死人最诚实。您这是做甚啊，相公？喝了它吧。刚过门的娇妻就横死家中，红白事前后差了不到12个时辰，老太太知道了会伤心的。你的后事我会帮你安排妥当，这样你死得明白，我也活得清白。您乃崇王府堂堂六王爷，在大庭广众之下竟与我一小贼成了亲，这事儿要是传了出去，崇王府几代人的声誉不就都被我给毁了吗？不对，那两人没准就是他藏的，这看来是局中局啊。嗯，赌一把。这崇王府的六王爷看似精明，实则也不过是一个毫无谋略的莽夫罢了。同意。看来我赌对了。现在我是不是杀手根本就不重要，我是崇六娘子的身份更重要。只要我还活着，他们就一定会来联系我，你就有机会将他们一网打尽了。你刚讲的这些话都足够处死你好几回了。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，我贱命一条，不早就属于你这个贱人了？不愧是我的娘子，够谈吐幽默。那咱也喝个交杯酒，走个过场。都嫁这儿了，不能怂啊。这酒，本王又不是魔鬼，这个只是红糖水，大喜日子不得喜庆喜庆？看来真是红糖水，喝就喝。以后啊，你就是王妃了。小爷待会儿就拜拜。嗯，夫人，你这去打扰他们小两口不太好吧？我这叫打扰吗？我这是去送祝福，这西域来的送子酒，好东西呀。哦，哎，怎么有三个人的人影啊？啊？哎，这，夫人。母亲大人，您这是来？这西域风情当真别具一格呀！哼，你又在这里做什么？我，母亲大人，孟逸他……闭嘴！我问你了吗？哦，看来这老六听他的。这洞房花烛夜，
不是应该你们俩吗？把他叫过来掺和什么呀？夫人，我……哎，这又是搞什么呀？六儿，你这是……夫人，别误会，这个是相公给我的龙凤镯，新婚之夜嘛，搞些这个很正常的。哎呦，我的个乖乖！真是新鲜啊！啊，蒙毅，老郭，把西域来的送子酒给他们留下。六儿，好东西！你们继续，你们继续。这狗皮膏药终于走了，机会来了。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哎，相公，我早就听闻你足智多谋，但就是弱不禁风。相公，你刚刚不是还很能吗？啊？娘子，你跑不掉的。